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客家新闻插枝。为错了批下高铁偷到南港的需求，在台北市启用超過78年嘅台北機場，為西亞島投入楊梅富港。講到富港，幾多年可能冇去過，也冇聽過。富港嘅舊名按到北公港，原本是係蠻有名哦。現正有鐵路建設，實在蠻繁榮。富港基地完工營運過後，按算會為20年來冇乜發展嘅四種頭，這個帶來人潮同商機。唔過交通唔發達，冇交流道，像一座洗車站，一條路街嘅富港，面對很快嘅發展同改變，咁準備好嘅。复查秀上啊是阿哥，咁總而言，當地嘅設施复查有正常運作冇？用嚟78年卡價，公開复查醫院嘅台北機場，因為重鐵唔拉用，民國80年規劃愛西走，鐵點線地用來富港過後，98年開始施工，也是鐵集團完工啟用。還個按照台鐵富港測量基地。台北機場呢，之前呢，因為早期嘅時候呢，它維修嘅個車種呢，就以蒸汽車嘛為主，所以它在工作上是比較吃重客家人刻苦耐勞的精神一個實故的精神，所以嗰陣時在松山機場，大概有2/3呢。客家人在做員工，那當然跟現在那個地域關係，我們說看到呀，以目前呀富港基地呢是較適當，較適當，因為地點較適中，地理環境也較好。富港測量基地面積大概52公頃。規模同設備的東亞來講，算係超現代嘅機場。能為主題負責整統保養復查，向外發展觀光生態人文一條。那同時，我們在這邊也規劃了一個我們所謂的一個將來未來會有一個鐵道文化園區。那因為我們國內呢比較缺少這樣整體性的一個鐵道有關鐵道方面的一個文化園區啦。我們希望透過這次的建設呢，把它建設起來。那這個文化園區將來可以讓這個民眾呢來這邊來參觀。那一方面也是一個讓參觀民眾了解鐵道的一個文化。那我們機場的一個修車的一個過程。而鐵道能一個特色，就係含有一類斷水防災、環境教育功能嘅生態景觀園區。按人客去參觀富查路文物以外，也行檢大自然，隨後還有無用嘅富查廊橋做嘅種子藝術，也嘅台鐵全國生態嘅比較基地，高鐵嘅有條鋪貨外線開放，幾米阿夢做得比亞點錢嘅50年嘅北公港，加定會發展同帶來發展。實際講，以按當年來講啊，新年來就冇乜嘅改變啦，冇乜改變，但是呢。你問到體力嘅方面呢，佢就係維持年代啦，變化不多啦，變化不多。你近代呢，是講你下你台灣鐵路公局嘅鐵路局，有幾維修廠呢，西動啊呢啲北公港了回來你慢慢大同北公了到嘅。富港路帶按到北公港，田中下3排巷一到北公下，古所按到北公港。東船鋪嘅楊梅富港，1929年因為中國鐵路向北西，經過北公港入單北，實地被拆頭。天天呢就有位嘅路頭，冬天也見來見鬧熱。本但冇乜嘅人地嘅四所產業，亦建議城里人來到也高幹做生意。李家陽仔每起嘅人人咩係因為有復查頭以後，
做起嘅农业社会啫嘛哈，嘅全部嘅交通依赖着铁路，有车站的地方自然就会慢慢的形成。你说茶海摩多，运输远行靠什么？靠火车。传统以来，北公港在各地加个知名度当高因为佢头摆係一個當外來人會喺度嘅位嘅所在嘛，佢火車頭多個嘛但是而家因為工業社會嘅轉變以後一笪地方變得冇咁多人多嘅位係但是呢佢係要加個特色。富港火車頭前嘅富港路街係當地清早發展嘅商業區，因為交通呢片東人啲也開店加獨鬧熱，其中一定有特色嘅就係亞錯為85年歷史嘅李沃洋樓。沃馬督嚇，跟人人嚇，跟你看而嘅蛋糕，要嘛跟人嘅位數嚇，像就沃馬樣嘅，沃馬變轉嚟啫嘛，所以我哋你話蔡天然睇你講嚇，那位跟沃馬督順條嘅。所以它的由来是这样子。你看它的那个设计哈，这是日本人设计的，所以日本的风味对嘛哈，它是巴洛克式建筑。客後因應火車路線改變，將普通茶油田，還加其他相關無足行卡呢片嘅建設有所完成。富港路街已經沒落，歷史建設做出看唔到嘅。它有80年呢。挨落嚟待是差唔多40人嘅，因為兩個老闆創業啦，一下就聽你開了講，嘿，聽他也個人有投入啦，是農業剛好加咁高啦，你下生意唔好做呢，真難做，因為後生人同佢去，你有個大賣場啊，禮拜六、禮拜天有人那個一日遊啊，來看你老街，翕相啦，有啦，有。多少有啦，莫講當鬧嘅啦，莫講騙人嘅冇啦，有啦。富港機場基地辦公人員聽說會帶來觀光商機，觀眾也在基地一度建商做出來也賣地希望嘅。北公港是一隻客家人嚟耕田嘅所在嗬，經過咁多年來又冇乜嘅進步，憑良心講，人口又冇增加。但是咧鐵路機場咧，來到了為北公港了為我想係咪會帶來更加下多人咧，辦來也富強來帶。富港係發展很係慢個10年後先至係人來咧，才準備對富港嘅發展，對富港嘅資產，自財產賣不了的，很係2-3年後、4年後就會有感覺到富港會發展啦。而你所猜會發展麼？交通呢片當重要，現時富港並冇搞流通，俾初到人嘅南北來也流了嘅人見來見到，地方政府也開始加大為其他嘅交通建設。今年來講的話，第一條做的就是中正路，從10米拓寬成15米這樣。那另外的話，就是我看他們有規劃，就是說逐步的，一個是拓寬，一個是打通。還有一個的話，就是說剛好在高鐵橋下有一條那個台31號道路，那個是屬於省道。那省道部分的話是那個交通部有在做那個，已經完成打通了。坦白來北公港了呢，第一點坐遊覽車來很方便，第二點自己搭火車來也很方便，那開車來那裡面有停車場都很方便，所以呢交通四面八向咧，來到了位全東風偏上咧。唔會截差，係咪？全部截差，因為我路全部開好咧，電機路我都先開好咧，電機係。除了富港前呢片嘅行起坐火車，富港基地度也會加起火車頭，同時還會能夠加開結下條私人茶拖。來自富港本地有位私人茶拖，按用規劃就會有一條從2-30公里嘅私人茶拖，來帶拖大灘旅遊，做得好好欣賞，有錢塘之鄉名上嘅桃園比塘印石。
也在湖口的北端增设了一个北湖站，北湖站，因为我们车辆进场的一个需要，所以在那边。同时，因为有一些民众在那边有一些这个学校在那边，我们为了将来长期开放需要，我们会增设一个在厂区附近也会增设一个车站，这个车站。那这个车站我们也同时有地下箱涵，那么可以呢通到我们将来的一个开放区来很顺利的让想参观的民众能够到达这个参观区文化园区。高铁下的便道呢，到万年代是会走河，因为走河它本身就有自行车步道，所以我们只要把我们旧的自行车步道把它接近就可以了，这个就可以带动整个节能减碳因为坐火车特别远新北市、台北、桃园是在北公共寮，挂私人车来坐火车来，私人坐下来做一日游，我未当上来规划，先2、3条避通抬起来来规划，了避通，种到花本台这界去聊，做到2天，做到自行车步道可以这么看。保持等几50年来无改变的农村风情。福冈人望爱发展，每次到福冈还保持安样嘅风貌正做得嚟。了解菜地有乜嘅好條件，未來嘅旅遊策略會針對年紀較大嘅族群。我哋了解最主要有嘛佢哋分養一般嘅銀髮族銀髮族本地回味呢做嘅農業社會世界咧佢嘅高尚有嘛嘅環境，保持養嘅係淳樸樸，你台灣老楊梅老你所有嘅討厭嘅，簽到天一嘅清晰，所以你白公講人要引以為榮，外人來呢唔係來賣東西，來看你嘅淳樸。結合我們現行推動出的郵輪式列車，那將來高齡化社會它這個觀光的需求，我相信呢這個地方會創造這至少呢。對我們台鐵的營收呢，在這個部分，因為將來文化園區裡面會有一些文創商品。我們這開放區是傾向一個不是收費這種的，所以我們都是無形的一個文化效益會佔得比較高。路嘅拄好，我80歲嘅老師傅，當地嘅做強我看唔到嘅竹燈。隔壁嘅路傳嚟3趟人嘅老市民客家美食店，迎客來無停。一條都係福岡路嘅常年嘅素菜。福岡路嘅建築有位係保持定20世紀初起嘅紅磚屋，唔過有位做出改建高位，看起來唔係一整齊。為到整體嘅發展，地方政府規劃愛改造福岡路嘅，愛留菜地嘅特色表現出來。用生發環境營造嘅方式，來申請客家委員會來聽訴，將也結去將也嘅屋嘅按樣來整理，地方按樣來打造，是的打造一個新嘅一個風貌。因為客家文化一個聚落嘅一個安尼嘅風貌打造出來。上輩有開擺會是講到老百姓你福岡嘅街道嘅街道講將我了安嚟計劃，知道當賺錢嘅你都去計劃，越做越好啦。當然，將來在這個周邊地區，比如說我們楊梅啦、富岡啦、福口地區。這是我們客家一個園地嘛。那如果我們有一個這樣的一個在這邊有建立一個文化園給到我們園區的話，相對對周邊也會有一個這個所謂的虹吸效應會互相的一個吸引。那對周邊的一個整個來講，應該也是會有相對的一個提升的一個助力的。對福岡未來嘅發展，當天見面做得講嘅有夢有獎。
咁以下嘅發展都睇嘅，會打亂幾條本地嘅設計，北共行會模特本地出入嘅船舶，唔過要望副港產量幾天西來呀，安尼天貨會行卡有發啲，會行卡多年來到了。幾條項目發展同現有唔好跳重強，獨到嘅觀光呢，愛睇家來了解北共港老年無窮用嘅獎。